人来人往的高铁站每天有大约23000人次的乘客出入，提供民众快速方便的南北交通运输。也因为人潮众多的优点，高铁连续数年举办捐血活动，邀请员工以及等待列车的民众一起卷起衣袖，奉献热血。高铁举办捐血活动呢，今年已经是第五场了。然后我们的捐血传爱的一个活动，那这个活动的话呢，就是因为我们会在那个血荒的时候会举办这些的活动，这样子。对，然后这次捐血的话呢，会送我们的一个精美的笔记本，然后也希望大家可以热烈的来捐血。然后当然我们也号召我们的公司的同仁啊，还有附近的一些里民居民，还有搭乘高铁的旅客，然后来捐血，加入我们这个捐血的行列，这样子。无论是下雨、天气太热或太冷，都容易影响民众捐血的意愿。加上大学生即将放寒假，桃竹苗地区每天需要近900袋的血液。目前血库存血量虽然还算足够，但也需要热血青年的奉献，才能让紧急需要的病患及时得到救治。当然比较方便啊，如果离我比较近，我就比较可以顺路去捐血啊。因为以前我都要到新竹市，后来到新竹在那个竹北的新竹捐血中心。对啊，如果有比较近的，我就可以顺路去。那下次如果高铁这边再办，你还会想要再来吗？会啊，这一次应该是第二次吧。我第一次我也有来啊，第二次我也有来。捐血一代救人一命，对于许多紧急失血的病患来说，一代血可能就是决定他们能否继续生存的重要因素。民众每3个月就能够捐血一次，更能促进新陈代谢，还请民众一起响应定期捐血，帮助大家。凯擘新竹陈乐于宏、蔡文启采访报道。